买了一套工具，然后主要是换一下这个高压包，然后等到过年回家的话，可以用来掐一下座椅。哇！哇，这种是大的哦。 开一下，换高压包，点火线圈。之前停在树底下，搞得很脏这个引擎盖。理论上是吧？好像是不用断电的是吗？这个是8。 应该是10的这种，对，先放这里。是你这种变吗？不对，是这边。哎，先拔插头吧，先拔插头。 我操，这个都脆了，可以吃了。在哪里啊？嗯，这个怎么？对，很脆啊，这个捏下去哒哒的响。对，这2个拔开，对吧？就可以了。然后，哎呀，这个螺丝放这里。 说实话，这个怎么说呢？嗯，12吗？我靠！这回完蛋了！哎，不对，我拿的是8，吓我一跳。嗯，这个右这边的。 我在淘宝买的这套工具15块钱，我用了个5块钱的券。我操，这怎么回事？好像有那个。 我靠，这个好紧哦！放回这里。因为过年的话，我想把那个座椅全部拆下来，然后洗一下车厢内部，所以就还是自己买一套工具吧。看来这边的螺丝怎么那么长，是吧？你看，是吧？4个螺丝。 我也不知道这为什么会这样子。这个是什么？
这个是新买的。哎，还带这个线的，我都忘了呢，还有这个线。这个应该是这一个，对，直接拔就行了。然后插回这里。这个是个中文品牌，叫什么？阿尔布诺斯。1、2，酱油写的是吗？然后这个旧的先装回去。哎，这么快就干了？看的是汽油，是吗？还是这个没有？然后拧回去，螺丝拧回去。嗯，10，哎，12、8，没有解锁是吗？主要是看一下怠速。因为很久没启动了。还是有点抖啊，前面。我操！这个是有点蓝烟哦，是烧机油吗？排气管冷。这一套工具其实不怎么行啊，这个是24的，用不上。然后呢，再下来一个是19的，是吧？又不够大，应该是个21的。这个太大了，用不上。实际上，这个19的话，我那台货车用得上。这个19啊。
修车，要修车。